洗衣机拆前盖及橡胶圈说明：拆除六角螺丝3克，放松支撑架的心形螺丝，拆除洗剂盒螺丝，拆除控制基板电线，拆除橡胶圈及门锁，拆除门螺丝，拆除前门板螺丝，拆除底部螺丝3克，拆除前面板，拆除风管跟橡皮圈固定环，拆除风管螺丝8毫米及电线须做记好，避免弄错。拆除喷水管接头，后放入内滚筒。拆除水泥块螺丝 T50，搭配橡胶锤，塑胶螺柱可以先加一下，比较好退出水泥块。用1字起子移除橡皮圈固定环，拉掉橡胶圈，装上新的橡胶圈要确定系好，并把洒水管移植过来并用，束线带固定。